上周四晚上，一名司机酒后撞上 El Monte 警车，导致警车冲进当地一家汉堡店，汉堡店部分屋顶坍塌。事件发生在 Valley Boulevard 11629号的汉堡店 Arts Burger 附近。当时 El Monte 警察局的警员正开着警车响应报警电话，嫌疑人的车辆突然撞上警车。强烈的撞击力使警车越过人行道，撞到汉堡店的大门，导致汉堡店部分屋顶坍塌。警车直至撞上汉堡店后面一个遮阳棚才停下。当时店内有4名员工，其中1名员工因撞击过程产生的玻璃和碎片进入眼睛而受伤，已接受医疗护理，并正在恢复中。涉事警员在医院接受检查后，伤势并不严重，现在已经出院。汉堡店目前暂时关闭，嫌疑人则因涉嫌酒后驾驶被捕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